现在我要示范的是小熊维尼。首先我们做它的头部，做一个狮子袍，然后一个熊尾。做一个弧度过来，放在下面接上来，这边也是做一个弧度过来，这个就可以消气剪掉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做一个小炮，然后把它做成蛋黄，蛋黄就是圆圆的啊，就是要做成一个圆圆的，这个就叫蛋黄，也就是把它打结，把它打死结，然后这个小球跟这个黄色的做连接，是要打一个时间，这个要有一段距离，然后把这个剪掉，然后我们给它做一个苹果结。做一个松软松软的泡泡，小泡小泡就可以了。然后把这个气消掉，这边要打一个结，然后我们把这个鼻子从这边穿进去，再从这边出来，先做两个熊耳结，一个三指炮，一个熊耳结，一个四指炮，一个熊耳结，然后再做一个四指炮，套在这个熊耳结上面。然后我们再把它削去过来，套在熊耳结上面。的小尾尖。好，然后这一段气就可以吃掉了。然后我们做两个手，套在熊耳结上面，好，现在我们头部和那个上半身体的上半部完成。